是三四年级长颈鹿班的同学要为我们带来英语唱跳表演《甩开一切》。Let's welcome students from grade 3 and grade 4 correct. They are going to perform English song with dance. Shake it off. 掌声欢迎他们。
福大的那个。请掌声鼓励。紧接着是四年级经典朗诵《论语》。接下来请大家欣赏四年级班级生活点滴影片。Now let's watch the video record of grade 4.
小熊捕捉流星雨洒满天际，心艳阳的视线没放在你，最灿烂的一定要许多转身后期，看你眼睛有幸福的倒影，小双子座流星雨洒满天际，今天让有这些年放在一起，最灿烂不一定要许诺转世黄金，看你眼睛有幸福的倒影，把你的讨厌摘几遍散到天边，平凡的傻事有了心却成慢慢的心愿变明天，天生火线就是我们最富有的宣言，大地的喜欢被不变不息两边，不息的语言我的天通通一面，你和我的心愿变明天，贴心里面收集感动一定呼唤，慢慢的。